好，我是米娅医师。最近在治疗一个病人，他在那个新冠之后，因为他在新冠的时候又打了疫苗，然后在新冠之后，因为这个疫苗，他就丧失了他的嗅觉和味觉，至今已经将近5年了，他的嗅觉和味觉都没有恢复。那其实他还找不只是这个问题，就是他有很多的新冠后遗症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很多人其实到至今还在因为这些后遗症而痛苦着。那他就是其中一个，而且蛮严重，就是像他来找我的时候是很难呼吸的，然后上气不接下气，然后就是感觉上整个人是完全没有精力的。那我们治疗到现在其实也差不多才2周，可是他的嗅觉和味觉已经开始恢复了。那除了我们治疗像体针，按照我们的诊断之后，让他去帮脏腑经络全部恢复正常以外，头针因为有我们的感应区、感觉区，包含我们的味觉、嗅觉的感觉区，我们要去重新的刺激它。然后舌针还有脸部的一些帮助嗅觉的针灸也是非常有效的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就是要让病人去练习，如果他们还记得某一些味道，比如说柠檬的酸味，然后咖啡的苦味，还有咖啡的香味，像记得这些嗅觉和味觉，去再次尝试让大脑重新连上这些感应感觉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案例，分享给大家。谢谢观赏，拜拜。